小米预期和小米速吸的空调，你真的会用吗？今天教大家几个空调使用小技巧，看完之后，我觉得大概率能解答你当前的困惑。看完之后觉得本期视频对你有用的，记得点赞、收藏、评论区留下你的转用哦。第一个，空调前档加热其实是有2档的，比如说，其他同学在打开前除雾，前除雾开了，这就会亮，对不对？其他同学在打开前除霜，空调除霜开了，这里会加个 max， 对不对？是有2档的啊。包括我们手点也是的，除雾、除霜，对吧？除雾和除霜是不一样的，它是有2档的风力。OK。第二个，有人说在高速上面预期的空调自热不行，生物碳半，那是因为你没有正确的设置啊。我们除了要打开这个 AC， 还要把这个空调循环从自动循环改成内循环，这样的话升温就会比较快一点。第三点，吹风方向的调节，默认是有3档的，对窗吹、对人吹、对脚吹。除了用手点，还可以看小亮给你开。小同学，对人吹，空调切换成对脚吹。OK， 切成吹脚模式了。除此之外，我们还可以手动在这里啊，就是调节这个吹风的一个动画，可以左右上下，它是一个横轴一个纵轴的，调节这个吹风方向，是一种无级调节方式啊，但是只能通过手动来调节。还有直吹跟2侧的选择，副驾也是可以单独这样无级调节的，也是有直吹跟2侧的选择。第4点，空调温度的调节，我们除了喊小同学给你调这个空调温度，还可以手动来调节，比如说左点右点就是 0.5 的加减，对吧？还可以左右横向滑动，就是一个无级的调节温度。调节的同时，我们可以选择同步和这个前档后档和这个后视镜的加热，副驾也是可以这样无级调节的啊。第5点，温区同步，如果我们打开了这个温区同步功能的话，我们在主驾调节这个空调温度，副驾会跟着一起来调节，是不是？后排也是会跟着一起来调节的。但是如果我们这个时候再单独操作这个副驾的温度，包括后排的温度，它就会自动取消这个温区同步功能啊。第6点，空调风量调节，你如果不想空调风那么吵的话，你就把它调到手动模式，调到1档就很安静了。因为手动模式它的空调风量是有8档调节范围的，但是你如果换到是自动模式的话，它的空调风量只有3档调节，它的最轻这一档轻柔其实风量也挺大的，挺吵的啊。因为它实际上是相当于手动的4档风，所以说很吵，对吧？你等空调温度调到合适的温度之后，你把它切换到手动的1档风就很安静了啊。第7点，我下车前明明关了空调，为什么再上车它会自动开空调呢？那是因为你打开了空调这个设置里面的解锁通风功能，这样的话你再上车它就会自动开启这个通风功能了，所以一般情况下我是把它默认关闭的。第8点，我坐在车内的时候，明明你手动把空调关闭了，为什么它有时候会自动启动这个空调呢？那是因为你打开了空调设置里面的自动空气净化这个功能。比如说你开窗的时候，这个外面的灰尘进入车内，导致车内的 PM 值偏高，它检测到这个 PM 值偏高，它会自动开启这个空调净化。你把这个功能关闭的话，它就不会自动启动这个空调了。第9点，夏季我们把车子放在室外暴晒的时候，可以开启这个车内高温保护功能。当检测到车内温度高于40度的时候，它会自动开启空调进行一个制冷。但是注意，只有离车12小时以内，剩余电量高于 20%， 这个功能才会生效。第10点，空气净化是有2档的，这一档是普通的空气净化，风量是4档，这一档是深度的空气净化，风量是8档风。第11点，我提车之后发现我锁车之后它还会自动启动空调运行，是什么原因呢？实际上我们用户手册这里面说了，是新车才有的功能，就是你离车从外部闭锁之后，每隔一段时间它空调会自动启动来通风，以助快速散去这个新车的味道。这个功能会随着行驶里程的增加而衰减直至消失。第12个，为什么我锁车之后空调还在继续运行呢？这个用户手册这里面也说了，就是我们下车之前，如果是空调处于一个制冷模式的话，我们离车锁车之后，空调会自动开启这个鼓风机运行一段时间，来保证这个蒸发剂的干燥，防止发霉。运行一段时间一般不会持续很久，它就会自动关闭啊，不用担心。第13个是一个专属于预期 Max 车型的功能。预期 Max 车型在选择直吹之后，车辆将通过车内摄像头识别驾驶员头部及坐姿，进行自动风向适配。就比如说我们在这个空调风向调节里面，这里面选择直吹，它不就是对着你的头来吹吗？对吧？但是你头会动啊，它就会通过这个摄像头来识别你头的位置，来调整这个吹风的方向啊。第14个，后排 B 柱出风口的调节，往上拨到最上面的话，就是把这个出风口给关闭了；往下拨到最下，就是出风口开得最大了啊。还可以这样调节这个吹风的方向。怎么样？本期视频有帮到你吗？关注我，持续给大家分享更多小米汽车用车小技巧。